是冰封住秘密。我们在对立方向筑起高墙，江湖迷离遍地假象，瞳孔倒映最初模样。钢铁森林吞没回响，让谎言一行，真相在明天战场。对立又怎样？把光芒笼罩，新世界勋章。上次投机，这次投苹果，下次投什么？每天在外边给我惹事，还让我帮你擦屁股，能不能长点心？跑20圈，再来一圈，200个俯卧撑。没完了是吧？嘀咕什么呢？好的，师傅。生在哪家里了？好的，师傅。哥，小童，你怎么来了？不去上课？周末来看看哥哥嘛。哎，我看不是光看我吧？我想吃你们食堂的麻辣龙虾了。走，哥带你吃去。给。雪涛，雪涛，雪涛。教室有贼，快去教室看看！快！东西交出来。白帆，3年不见，陈教官还是这么的老当益壮呀。拴你的狗链子断了，怎么把你放出来了？第一天入职，陈教官，不是江副总就让我立了这么大的功，我还真是感恩戴德呀。正好，想抓我，你把脖子伸过来，先让我摸摸刀啊。狂风训练营并不只有你陈家川。3年不见，也是一点长进都没有呀。 3年了，还真是恶习不改啊。
他们要是知道你来紫金集团是为了做卧底，你觉得会发生什么有趣的事？你觉得他们会相信你这个小保安，还是相信我这个副总？里面有动静，快来！蒋总，您怎么在这儿？从警报响到现在已经过去5分钟了，为什么才找到这儿？都干什么去的？紫金集团招的都是什么一堆垃圾保安，还不走？还不赶紧去查？是。小童的死和紫金集团脱不了干系，卧底3年，查出真相就靠他了。江震，一个人多无聊呀，我来陪你，这场游戏才够好玩。全球顶尖技术的紫晶集团开发的超控2号芯片，攻克了无人驾驶领域无法解决的技术难题。正在研发的超控3号进行了整体升级，将继续站在科技发展的最前端。大小姐此次回国，携带着破解公司超控3号芯片的密钥，但在来公司的路上神秘失踪，车上只留下了大小姐的贴身衣物。芯片刚被盗，检索不能再有差错了。如果找不到大小姐，就启动不了超控3号。让穆总给我们拿个主意吧。我花钱请你们来，是让你们给我解决问题，不是让你们给我出难题的。江总，不说几句吗？白帆为什么要来抢芯片？看来现在只有先找到大小姐，才能占先手了。现在当务之急是找到大小姐。江总，这件事情我会处理的，别节外生枝。江总，可是说的不够清楚吗？一个守门的狗也想做农家的主，不知道的还以为我们公司改姓江了呢。哟，三少来的正好，要不然您坐我的位置，替农家守守门。你，行，我不和你说这些。我姐姐呢，没准只是去朋友家玩了呢，犯不着急3火4的。哦，还是某些人不希望大小姐回来。你什么意思？我哥是瘫了，没死。你要想上位，还得再等等。苍南啊，你要是走路走累了，就坐下歇一会儿吧。前任大嫂，公司再怎么说也有我的份儿，我可不能让他当了大哥的家。江副总的能力毋庸置疑，但总是孤军奋战，难免劳心劳力。不如我给你找一个帮手，让你更省心省力些。昨天晚上我遇到一些意外，多亏了白帆，我看他身手不错，正好公司最近也缺人，让他来给你当个帮手。安保队长白帆前来报道。多一个人就是多一份累赘。我看江副总是不相信我，还是不相信穆总的眼光呀？好了，现在的紧急任务是找到大小姐，开启超控3号计划。你放心，大小姐我一定带回来。要是带不回来呢？肯定能带回来。敢赌吗？好啊，必须赌。要是带不回来的话，怎么办？要是带不回来的话，我这个副总让你来当。一言为定。小季，帮我查一下大小姐失踪的线索，1个小时之后老地方见。穆总的意思是，
你我一起行动。不需要。穆总给我的用车权限。这位驾驶已启动。有病啊！放下！我这放不了一点儿，这事你管不了，这是我跟他之间的个人恩怨，我在那好好潜伏，他非得追着我咬，我这不得跟你请他归案，是不是？你屁股痒是吧？脾气咋这么大？一点都不可爱了，是不是？那是我的咖啡。你的，神经病！光盘呢？想要呀？拿什么来换？我忘了提醒你了，没有我手上的光盘，你的那张也没什么用。是啊，没我手里这张光盘，你那张没有用。下车。这是妖姬？不是。哎，别打脸，别打脸！哎，自己人。这是老子他妈是妖姬！原来你俩是一伙的。三少，你怎么在这儿？竟敢打本少爷，我这就弄死你！哎，别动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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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别！江震，你怎么可以办三少呀？我什么时候办他了？明明就是你办的！闭嘴！一开始就说带车的就是个累赘。你让我闭嘴！给我闭嘴！哎，不是，怎么每一次都是你在捣乱啊？又给我下套！我没毛病，给你下套干什么？信不信我打你啊？动手动脚，你素质在哪呢？来动！赶紧带我去医院，要不然有什么好看的？哎呀啊！上面点，上一点。这儿。对。线索查的怎么样了？我去大小姐最后消失的地方了，只发现了一台车。有人说看见过一个身高外形和大小姐都很像的女孩，肯定是有人趁车抛锚把大小姐绑走了。大哥，你俩开小会呢？啥好东西啊？分享分享呗。跟你有什么关系啊？照顾好你家三少也得了。小气。我这江震，看你把三少给甩的。这时候要是有黄酒就好喽，这玩意儿专治跌打损伤。什么玩意儿？黄酒。黄酒，又从食堂偷的？什么食堂偷的？为了给你治腰伤，我可是费了九牛二虎之力搞来的。这玩意儿专治跌打损伤，你忍着点，轻点儿，疼。这点疼忍不了。谁说我忍不了？轻点，很轻呢，一惊一乍。还行，多来点。可惜没黄酒啊！三少，哟，哇，你真重！江震，你到底会不会开车啊？该死的，让他给跑了！江震，你这个骗子！哎，三少，药。今天怎么那么倒霉？人没找着，腰给闪了，现在线索也丢了。三少，有我在，线索怎么会丢呢？线索查得怎么样？
这个地方我知道。三少说说。大小姐最后消失的地方就是这间酒吧。你是老板吗？是啊，怎么了？见过这个女孩没？没见过啊。老板，我们确实有急事。哎，我都说了没见过，就趁着这穷三样，还他妈的酒吧呢。我错了，大哥，我永远不知泰山，你大人有大量，你饶了我吧，大哥。说点我爱听的。怎么回事？能不能干？不能干滚蛋！我在这，大哥。别动手，把他绑了。再伤到我。您怎么了？我家妹妹走丢了，我就过来酒吧看看。我在这儿。这几天来的人有没有她？有。我好像见过他。大哥，问清楚，就是2楼包间最里面那个包吗？必须在白饭之前找到大小姐。妹妹，好好陪陪哥啊！哎，真痛快！再来一杯，哎，继续喝。好，慢慢的。哟，又见面了。狗鼻子挺灵的，闻着味儿跟着我呢。队长教的好呀。看他们俩好奇怪啊。公共场合注意举止。没事的，妹妹，没事，我真的喝不下了。哎，操，给脸不要脸！你俩谁呀？你是龙千阳，对吗？你龙啊？你知道我是谁吗？哎，你给我回来！大小姐呢？你没事吧？没事。别害怕，就一街道的。白帆，带着我的人去哪儿啊？什么叫你的人啊？我先找到的。什么叫你先找到啊？你凭你自己的良心说说，没有我，你能找到他吗？哎，你教我的，凡事总有个先来后到吧？你什么时候能找到？哪有你老谋深算啊？呀，你先转过去，先转过去。你是不是脑子有问题啊？碰我是什么？你每次跟我抢素质在哪呢？啊，这个人还有理什么意思？你碰我，哎，还非得要不我们先走。
星闪烁着绚丽。我和你穿行在真相不虚拟，并肩东风，命运寄居。请问你们是谁啊？江震，紫荆集团主管安保的副总，负责接你回家。白帆，安保队长，未来的副总。谢谢你们救我，但是能不能别送我回农家？大家都在等你，他们很担心你。但如果我回去的后果是会死在他们手里，你们确定还要送我？反正高速也都在修路，上不去，今天也回不去了，找个地方歇会儿吧。你们3个是什么关系啊？一家3口。哦，难怪都这么漂亮。可是我们这里只有1间房间了。不是你开玩笑吧？要不然我们换一家吧。好，没关系，现在是旅游旺季，你们尽可以试试。咱们要不就出出来？哎，我们先定的，我们先定的。把窗帘拉上。把窗帘拉上。坏了。江大哥，我换好了。戴小姐，你不用紧张，等我们明天回去，一切都好了。你不需要害怕，他不是什么好东西。要是他敢欺负你呢，你就拿着这个刀捅死他。衣服还合身吗？拿刀干什么？刀也不是这么拿的，你要这样顶，这不划手吗？这你要拿着刀把顶着他，2个手。要是遇到江震这种人，你就捅他。夫人，一切顺利。大小姐我已经找到了，明天一早亲自给您送回去。哟，给谁打电话呢？关你屁事儿！你想要我手上的光盘，你最好还是对我客气。哎，白帆，我问你，你到底为什么来紫荆集团？游戏人生嘛。陈家川，你这3年都干了些什么啊？搞不定的话，跟我说说呗，我帮帮你。天刚黑呀，怎么说上梦话了？不试试，怎么知道呀？你下去。凭什么？你在床上我睡不着。跟我什么关系？下去！哎！杯子给我。干什么？松手！松手！你干什么？拿过来！你们俩能不能小点声？
德川，你为什么非得这么做？进来我！小童，什么？对了，白帆呢？他去买早点了。我去取车，你收拾一下，马上出发。哎呦我去，三少，怎么是你啊？得罪！江真，你别得意，有人比我还会偷袭你呢。陈家纯，你到底还要被他骗几次才够？大小姐，家还是要回的，相信我，我会护着你的。想骂就骂吧。白帆，该到了吧？应该快了。这就是大侠，是白帆先找回来的，漂亮啊！为公司效劳。怎么是白帆？江副总呢？对呀，千雅，你受苦了。大嫂，长这么大了，既然是白帆先找到大小姐，那么公司决定……等等，白帆，抢功这种事情你做得很顺手啊。江副总，的确得感谢你帮了我忙，让我快一步的带回大小姐。感谢。你说实话，大小姐是谁找到的？千雅，他们两个谁先找到你的？白帆，你就不怕我把你赶出紫荆集团吗？我可是在漆黑的地下车库帮助孤立无援的穆总抢回他至关重要的包呀。白帆，搞定一个女人就能把地位站稳啊？哎呦，真高尚啊！但我要是没查错的话，陈队长之所以能成为江副总，不也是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孤立无援的夫人和帅气的保镖？操控3号的计划始终都没有进展，那帮股东早就不乐意。虽然我和老农离婚了，但公司我还得替他守着。你说，紫荆集团不会是出了内鬼吧？夫人，你这是有怀疑的对象吗？你是负责集团安全的副总，你就没发现什么可怀疑的人吗？如果那个人是你，我一定会很伤心，伤心的杀了你。阿珍，别忘了当初是你救的我。可现在你这里是什么？敢让我看吗？
千雅，他们两个谁先找到你的？是他们两个一起找到我的。那既然是平局，咱们之前赌的不就是谁先带回来谁就胜？你不会是输不起吧？哎，台队长，年纪轻轻，记性不太好。我当时说的是谁先找到大小姐，不是谁先把她带回来。穆总放心，大小姐我一定带回来。陈家川，你不是我的对手。白帆，你什么意思？输了就是输了，这个位置我笑纳了。好了，人事变动的事之后再说。今天的首要目的是欢迎大小姐回家。技术部，明天带大小姐去公司刷密钥，操控3号的计划正式开始。阿振，你跟白帆之前认识吧？为什么每次见到他，你都那么沉不住气啊？我看不惯他。你对我的安排不满意吗？你知道的，我最在意的人只有你，你不会骗我吧？疼了吧？这个时候你把他安在我身边，还要我配合吗？三少一心想夺权，那个姓白的，在你跟三少之间左右逢源，所以我才看不惯他。现在外面那两个，一个想抢你的职位，一个想抢我的地位。如果你还不跟我一心，我还能靠谁呢？夫人要是信不过我的话，就算了。那些股东一直对我重用你而颇有微词，如果我还不做些什么，他们怎么能放心啊？你放心，安保部还是你的，你的人永远都是我的。乖，去吧。跟别的男人在一起，你很舒服。没有，我没有。穆总，现在都准备好了，只要大小姐的虹膜和 DNA 解锁，咱们就可以继续研发操控3号芯片了。雅雅，用密钥解锁计划。怎么回事？连大小姐的 DNA 也不好用。不知道啊。大嫂，我就说这浓清雅是假的，你的 DNA 连密钥都没办法解锁，你凭什么说你就是浓清雅？你有什么证据可以证明你就是浓清雅？你要证据是吧？我6岁那年，你趁我洗澡，用烟头烫我的后背，这就是当年留下的疤。你对我做下的恶，你都忘了吗？少爷，少爷，我的腰！送医院，送医院。都过去了，
雅雅，过来。大嫂，来坐。你大哥生病之前，就总念叨你们兄妹情深。这么多年过去了，虽然你是农家的私生女，但他也一直把你当异母同胞的亲妹妹，不然也不可能用你的 DNA 当密钥。他还托我好好照顾你。好久不见，大嫂给你准备了个礼物。你看看这条丝巾，你还记得吧？苍南小时候经常用丝巾和你玩，你带着他去看你大哥，他也一定会开心。公司现在不容易，大嫂一个人管不了这么多事，你也长大了，该替公司分担分担吧。从明天开始呢，你就来公司当个实习生吧。大哥，好久不见，你胡子长长了，该刮一刮了。放心，我会照顾好你的。只有一间办公室了，只能麻烦白副总、江队长将就一下了。副总监，那我就不客气了。啊，这感觉真好。白副总，您的背调有些问题，人力资源部已经请示了穆总，需要对您重新调查一下。是啊，我离职前做的最后一件事情，就是给你写了一个背调。谢谢啊。不用谢。您的背调核查文件中说您之前就职于安宁公司，但网查并没有查到这间公司。陈家川，你到底想干什么？光盘和你滚回狂风。哦，对，朱莉，我好像写错了，是那个宁安公司。你回去让人力部再查一下。好。江总，什么事儿？穆总让我提醒您，尽快查出2级密钥的解锁方式。知道了，出去吧。江总，啊，刚才忘说了，穆总让白总跟您一起出去。白总，又怎么了？人力资源部让我告诉白总一声，背调已经通过了。等等，怎么想认输？谁输谁赢还不一定呢。还有什么忘记说的吗？哦，没了，打扰了，注意张良。江副总和白总为了争位置，在办公室就打起来了。
他们2个互相牵制，这下你应该放心了吧？平局，一块儿干，谁也别瞒着谁。这人里是谁啊？帮我印一下这个东西。实习生，我让你印的东西印好了没啊？怎么这么久啊？我正在弄，马上好。帮我接杯水，快点。好。怎么弄的？哎，我们公司是招不到人了吗？怎么什么货色都往公司招啊？就是啊，江副总，赶紧整顿一下人力资源部，什么阿猫阿狗都往公司里招。我说的是你。忘了介绍了，这位呢是我们董事长的妹妹，农千雅。以后如果你们犯了什么错，记得找她去领罚。是，大小姐，给我吧。我会尽快处理好我的工作的。没什么事，我先忙了。大小姐，劳烦您帮我们指导一下工作。坐。员工入职之前是需要一张好看的证件照的，我们亲自为你制作，给大小姐服务到家。刚才谢谢你们。没什么事的话，我就先去忙了。记得给个5星好评。白帆，人是我救的，怎么成谢谢你们了？别嫉妒了，你当我教官那会儿，我就想说你了，整天摆着张臭脸，谁见着你不躲着你跑啊？就你那副德行，投机取巧，背信弃义。下次我请你吃饭吧，白大哥。哪天请，我亲自去接你。刚刚还是你们，现在直接请你吃饭，那我算什么？帅嘛，就是让人烦恼。还得要密码，这种事情交给姚姬。董教官，线索推断，紫荆的超控3号涉及到一些违法实验，现在狂风训练营接到警方委托，对其密钥指令执行进行阻拦。你那边情况怎么样？目前验收合格，且仇恨拉满。我宣布双刃计划正式启动。董教官，白帆待命。解开光盘密码需要多久？怎么也得2个星期。快一点，1个星期给我搞定。这里有小童事故车辆的实验数据，我等了3年，不想再等了。哥，我唱歌好听吗？好听。那我以后天天唱给哥听。
陈家川，你到底要惩罚自己到什么时候？能做吗？随便。总得把这首歌听完吧？你说什么？我记得小东之前很喜欢这首歌。像个大老爷们儿一样，有什么话直说。是，我们之前有一些误会，但是也不至于老死不相往来吧？老朋友嘛，也没啥。怎么着也得把这酒喝完吧？我不跟你喝，不多，就喝2杯，1杯都不行。兄弟，不好意思啊，狂风的时候你不是挺能喝的吗？啊，不许给我提高风！行，你酒喝多你说的算，你有理了，行了吧？来，坐，慢。酒量不行就别逞强。你说我不行？我问你，天底下有没有你没怼过的人啊？那是老子在教天底下的人做事。那有没有想过，或者是狂风就没有放弃过你，是你放弃的狂风呀？你这话的意思是，你来紫金集团做卧底，是为我打抱不平啊？我为了救你于水火，你信吗？想都别想。回去吃一片，睡醒了明天会更 man。你想毒死我？是，毒死你，爱吃不吃，不吃扔了，自己回去。人试试。陈家川，你果然还是那个欠揍的脾气。不过3年了，你也该学会放下了。小童也不希望看到你这个样子。我知道你需要时间，不过我会陪你的。谁将命运藏进我世前尘？多懂爱与恨，也不肯对岁月放任。越过黑暗见了缤纷，明知结局也有区隔，人间了一切即是孤身。若这一切是游戏，若誓言终会散去，把永恒赐给记忆。愿神和信仰不被遗忘，随时光老去。等待黑夜漫长，爱过风霜，凄凉后再续。就算命运习惯交错，悲伤正好，时间被代替，任由心灰意落，再次生长，微光中拥我来比拟。大小姐的密钥收入不成功，直接影响了超控3号的研发进度。下一步计划该怎么办？说方案吧。技术部，你现在是江队长，不是副总，管得未免太宽了。是啊，白总负责安保，能力肯定不低。要不你告诉一下穆总，超控3号怎么推进啊？我找到了，我找到了，我找到了！找到什么了？我找到潜入机要室的贼了。他们是2个人一同行事，一个还身穿保安服，他肯定是内鬼。
虽然现在人脸模糊，但请大家放心，我让公司的 AI 进行人脸合成，只需要给我2天的时间，我就可以看到他们清晰的脸庞。这件事是我的问题，我会解决的。一根绳上的蚂蚱，不分你我。不要插手，我会解决。小季，我有话跟你说。小季，把他给我删了。不是，大哥。哎，大哥，你脑子是不是有问题啊？啊！跟你说了多少次，说了多少次，不要跟那个姓白的瞎混。不是我，被那老狐狸卖了你都不知道。你给我听好了，你是我的人，不是他的人。你要是再跟那个姓白的瞎混，我告诉你，你信不信？我把你也删了。神经病！大哥，我这老铁神通广大，办事利索，人脉他要是敢说第2，没人敢说第1。你说的这朋友是他？就这个货，他敢称自己第1啊？大哥，夸张有时候是一种修辞手法。对，我就说要记有文化。大哥，现在像他这么会说话的人少见，我能把他微信加回来吗？说正事儿，别他妈傻愣着，赶紧把东西拿出来，一会儿再失效了。哎，姚哥一说，咱必须办。我人脉广，认识一黑客，这里面的病毒插进农仓男的电脑 ，AI 都给他干趴下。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啊？我定的位置，我什么意思？哎，起来，每天我都坐这儿的。你搞清楚状况。好，你敢指我是吧？我生气了。等我把咖啡放下，我跟你说，大庭广众之下的公司跟我抢这个位置是吧？这件事情上我谈好了。为了一个座位吵吵闹闹的，丢脸死了。我觉得三少说的对，今天这个位置你跟我都坐不了，三少坐。来，三少，我觉得这个轮椅有失你的气质。来坐。哎，三少，咖啡没拿？盖上，慢慢喝。三少辛苦啊，我帮你送剑。我吃了什么？这是？3年没行动，果然是生疏了一些。抽个时间去挂个眼科吧你。人年纪一大呀，就爱逞强。哎，小心后面有人！怕你无聊，给你解解闷儿。你有病吧？再敢胡说八道，我让你今晚不寂寞。程程，农场男回来了。你有完没完？我这次是真的，我没有骗你。你骗我的还少。不是，怎么样才能够相信我呀？农场男马上就回来了。我最帅气、英勇、可爱、勇敢的师傅，你就不能相信我这一次吗？你要是折在了农场男的手上，我丢不起这个人。帮我拖住他。你需要多长时间？10分钟。我一旦离开，就没有人帮你看监控了，自求多福吧。这
这是怎么一回事啊？不好意思啊，不好意思啊。能不能小心一点啊？三少，上洗手间是吧？我帮你。我上完了，我要回去。对，停！靠！呦！哎，对，三少，你就别使劲儿，这我本来就不熟练是吧？往后。咋停了？怎么回事啊？我看看啊，可能是这坏了吧？能修不？能修，肯定是能修的。那赶紧修啊！你还有多久啊？5分钟。快点！你让我快？我快，我全世界最快，你最慢了。哎，这里面人都查了吗？可能。哎，三少，你这头发挺好看的，这围巾也不错，跟小王子一样。你别墨迹了，我还有正事呢。行了？不是，我这腰，这腰蹲脚真棒，来扶我一下。哎呀，不好意思。谁将命运藏进往事前尘？多懂爱与恨，也不肯对岁月放任。越过黑暗见了缤纷，明知结局也有区隔，认清了一切即是孤身。若这一切是游戏，若誓言终会散去，把永恒赐给记忆。愿山河信仰不被遗忘，随时光老去，等待黑夜漫长，爱过风霜，晴朗后再续。就算命运习惯交错，悲伤成歌，时间被代替，任由心回落，再次生长，微光中